日本首相岸田文雄10月27日晚在线出席东亚峰会，考虑到中国的相关活动，表示将强烈反对在东海和南海加强海洋活动以及施加经济打压等行为。与此同时，岸田还强调了保持台湾海峡和平与稳定的重要性，并表示将强烈反对对各国施加经济打压的行为。此外，岸田对香港和东突厥散的情况表示严重关切，部分国家首脑表达了共识。中国对维吾尔人的镇压受到国际社会的关注。中国常驻联合国副代表耿爽将土耳其描述为叙利亚占领者，并指责其侵犯人权。土耳其常驻联合国代表斯尼尔利欧路立即回应中国的指控。他说，大约有900万叙利亚难民受到土耳其的保护，我们不需要向那些国际人道主义法的违反者学习。台湾总统蔡英文确认有美军士兵在台湾，这是台湾领导人第一次公开承认美军的存在。在 CNN 周三播出的采访中，台湾总统蔡英文表示，我们正在与美国合作，以提高我们的防御能力。当被问及如果中国企图犯台，是否对美国会出手协防台湾有信心时，蔡英文表示他对此有信心。澳大利亚医疗用品监管机构批准18岁及以上人群在接种第2剂疫苗6个月后接种新冠疫苗加强针，这意味着澳大利亚的民众离能够接种辉瑞加强针又近了一步。根据声明，无论前2剂疫苗接种的是哪个品牌，民众都可以接种新冠加强针。俄罗斯联盟 2.1A 运载火箭在位于哈萨克斯坦的拜科诺尔航天发射场成功将进步 MS-18 号飞船发射升空进入近地轨道。本次发射共向国际空间站运送1490公斤的货物，还有560公斤燃料、420升饮用水和43公斤压缩空气。预计对接时间为莫斯科时间10月30日4时34分。伊利哈木图合体研究所创始主席安尼瓦尔将维吾尔学院基金会主席派尔哈提博士的主持下，于2021年10月26日星期二在安卡拉举行以在诞辰52周年之际，人权与正义战士伊利哈木图合体和东突厥斯坦为题的座谈会。被判处无期徒刑的维吾尔知识分子伊里哈木图合体的纪念座谈会在众多记者、政界人士、学者和研究人员的参与下举行。一名亚裔男性乘客日前涉嫌在一架从纽约飞往加州的飞机上因拒戴口罩而殴打一名女性空姐，导致飞机迫降在罗拉多州的丹佛。警员在飞机降落后随即逮捕了这名男子。根据美国航空公司消息，27日晚因一名男性乘客涉嫌攻击航班的空姐，导致飞机在丹佛迫降。